哎呀，放心吧，我奶奶不会真生我气的，我可是她唯一的大孙子。一会儿我见着她，我直接一个大拥抱，瞬间就化解了啊！就这么自信。不说了啊，我开哄了。奶奶，我回来了啊！哎，奶奶，抱一个吧。哎，停，保持距离。怎么保持距离啊？又要拿我照片当壁纸啊？豆包，豆包，这是个什么东东？这是孙子，真孙子。哎，这话怎么这么怪呢？没什么事儿，回去吧。奶奶，怎么这么冷漠呀？我上回来您可不这样啊！你上回来是262天7小时之前。不可能，哪有那么长时间呢？你这老太太，你净乱说！我记得很清楚啊，上回过节我来看您，我给您带的粽子嘛，当时您吃的肉的，我吃的是……哎呀，端午节，上上回也是端午节，上上上回还是端午节，怎么着？我是屈原呐！奶奶，我来看您一趟，我也不容易。您不知道我是买站票来的。这一路上这个跋山涉水呀！哎呀，路上一共28分钟，您还站票，那是地铁没抢着座。您这么说，我多伤心啊！保持距离。我来看您一趟，我也没少做准备呀，奶奶。准备什么了？一点实在都没有。怎么没实在的？我给您带礼物了。哎，我给您带了，哎呀。我给您带了个充电宝，您看您喜欢吗？哎，这不错哎，是吧？明天下午3点之前一定要记得还呢。共享的。虽然充电宝是共享的，但我是您唯一的大孙子呀。那可不一定。这事儿还有啥争议啊？上来吧。上来吧。谁上来？机器人上来了吗？这是师徒4人上来了吗？来，不是，这怎么还一样色儿一个呀？哎，慢点。怎么着，4位上我奶奶家取经来了？这是啊？别胡说，这都是我的大孙子。奶奶。哎呦，您弄堆机器人当孙子，可别闹了吧？奶奶，家里来客人了啊！什么客人？什么客人？你少在这鸠占鹊巢啊！我告诉你，这是我家，听着没有？哎，干什么？我说哥哥啊，他还会哭呢？不哭啊！哎，我跟你说啊，你那屋呢，我收拾出来给他们当卧室了啊，所以你那小破人啊，我扔阳台上，一会儿拿走。我这不是小破人，奶奶，我这是手办，可贵了。哎呀，年轻人，跟上时代的脚步吧，这才叫手办。切，这是您刺激我的手段。您弄这些东西干嘛呀？奶奶，他们能照顾我，还能帮我洗衣服呢。啊，洗刷刷。咱们家不是有洗衣机吗？你用它们洗什么呀？哟，洗衣机多费电。这几个是烧柴火的呀，奶奶啊。反正比你们强，嗨，他们能每天陪着我，还能给我赚钱呢。他们能赚钱啊？您可算了吧，他们要能赚，真正赚钱呢？不是，他们每次都能赚这么多吗？取决于我往里放多少。嗨，这不自娱自乐吗？这不，孩子放回去吧。哎呀，这叫情绪价值，他们可会哄我开心了呢。奶奶，我来给您讲个笑话。你都没有嘴，你讲什么笑话？12生肖里哪个动物最招人烦？是鸡，因为机器人。不是，有这么好笑吗？没有这么好笑吧？不是，奶奶别笑。哎，你们俩，奶奶，哎呀，别在这天伦之乐了。那我也会讲，那个，我现在给你编一个啊，奶奶啊，有了。12生肖里，谁最会教人谈恋爱？谁呀？猴啊，因为猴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哈哈哈哈哈！巧妙啊！哈哈哈哈！奶奶，你怎么不笑啊？那猴为什么会教人谈恋爱呀？那鸡为什么会气人呢？人家是个笑话。我也是个笑话啊！你确实是个笑话。哎，嘴这么毒吗？我给你个脑瓜子，我给你。不欺负孩子。我才是您孙子，您护着他干嘛呀？他也是我孙子呀。
那我们俩掉河里，您救谁？我们俩同时掉河里，你就被电死了。哎，不是。哎呀，别笑了，你俩。奶奶，他们就会耍嘴皮子，那他们会的我都会。是吗？啊，他们会的你都会。我都会啊。来一个，来一个，怎么可能？来一个，来一个，来一个，来一个吧。那就来一个呗，那就。这不行，我来不了，奶奶，不行，不是，哎，别显摆了，哎，别显摆了，不是，奶奶，他们底盘低，他们好翻，我个儿这么高，我不好翻。哦，您想拿什么高东西的时候，不还得指着我这个？哎，我真闹挺啊！找什么呢？哎，脸丢了？哎，奶奶，你怎么这样啊？我本来有个好消息要跟您说，那您要是这个态度，那我就不说了。你不说你就回去吧。那我还非得说了。奶奶，您听好了啊，我谈恋爱了。真的？真的。那姑娘知道吗？哎，这叫什么话？您不应该问你们俩是怎么好上的呀？我知道啊，猴教的。嗨。您难道就不想见见他吗？我怕我很想劝劝他呀。奶奶，您怎么保持距离？是，我承认，我很久没来了。您生我气了。可是奶奶呀，您知道吗？人与人之间，他最怕的就是一个。您知道吗？人与人之间呢，他最怕的就是一个。您知道吗？人与人之间呢，他最怕的就是一个。你不要再跑了，你。人与人之间最怕什么？人与人之间最怕打断呗，最怕什么？你瞅我说两句话，他这顿跑啊！哎呀，你那大声干嘛呀？把孩子吓着了。哎，我奶奶没说之前，你也没吓着。你看那孩子，奶奶，你要再哄他，那我可就走了。啊，走吧，走吧，走吧。哎，奶奶，我可真走了。跑起来吧，晚了又该抢不着座了。哎呀，没电了，该充电了。奶奶，好，你们赢了，我走。我走之前，嘱咐你们几句啊，你们两个洗衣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我奶奶最喜欢穿白色和红色的衣服，不能混着洗，知道吗？乱说，奶奶还有好多粉色衣服呢。对，那是我洗的。总之，你们俩就好好洗衣服，小不敏你就好好讲笑话，我奶奶就辛苦你们照顾了。快点走吧，别煽情了。哎，是。很高兴认识你。啊！哎呀，小宝贝，奶奶，你什么时候回来的？你什么时候出去的？我一大早就出去锻炼去了。你一大早就出去锻炼？来，奶奶抱一个。等一下，保持距离。哟，长大了，害羞了 ？No， 没害羞，害怕了。啊？您刚才不是从这边进去的吗？怎么又从大门回来了？哦，他呀。谁呀？我估计啊，充电呢。谁充电呢？这屋里怎么这么多要充电的东西啊？走！哎呀，来，咱们家来了个仿生机器人儿。啊，原来他是机器人啊！啊，让你一个人看家，辛苦你啦。不辛苦，净骂你孙子了。不是说机器人不能攻击人类吗？他刚才给我这顿人身攻击呀！他就这样，你不在的时候，他还挤得我呢。那您还要他干嘛呀，奶奶？这不是我的学生们都研究机器人，拿来给我试用。哦，他呢，我定了个替身，我不在家的时候，就没人敢欺负你了。就他欺负的最狠。哦，哎呀，回头我说他，奶奶呀，给你织条围巾，那你试试来。哦，这围巾是给我的。对呀。来吧，哎呀，我孙子这大高个儿，奶奶都够不着了呢。来，还有一啊，好嘞，好。还得绕。哎呀，还有一圈啊！哎呀，对。
暖和吗？都有点热了。奶奶，您怎么织这么长啊？像混天绫给我套上了似的。不是等你吗？奶奶想着你来了我就收针儿，所以就这么等啊等啊，等啊等啊，就把我小天放给等回来喽。下回不让您织这么长了啊。对不起，以后我天天来看您。不用天天来，我还得旅游去呢。啊，不用天天来啊。来吧来吧，家里还有我呢。哎呀，有你就算了吧，谢谢你啊。来来来，帮奶奶把福字粘上去。这是什么福啊220福，机器人可喜欢了。哎，那不还是喜欢机器孙子吗？这瞎说，机器人永远代替不了我的大孙子啊！还行。哎呀呀呀，小布米，赶紧的，咱们该直播了啊！直播啊奶奶您这么时髦呢？那是，我还是 B 站的 UP 主呢。音乐，哎呦，他真会跳舞啊！这是什么？厕所啊！奶奶，这跳舞我可会啊，咱一起吧。走。祝你最有福气。
器人呢，预估在今年会有一个爆发式的出货成长啊，尤其在中国大陆现在很积极在发展，像中国的机器人霸主呢，宇树科技真的是豪砸了10年的时间呢在发展，像是呢他们在最近完成了全球第一次这个机器人竟然可以在零下47度的这个极寒的环境当中来行走哦，而且走了13万步，打破了这个极端低温的技术壁垒。它过去呢曾经被笑说只会做玩具，但是目前呢在全球4足机器人的市占率呢，它已经是排名第1了。所以就要请教廷浩，以机器人的发展来说，其实中国大陆是已经远超美国嘛？的确，我们看到哦，在美方不管是在生成式 AI 还是在机器人部分，双方都还在竞争。你像生成式 AI 的部分哦，美国要求的就是极高的估值哦，在技术上尝试跟你拉开距离，但中国不太一样，基本上就是全面开源，而且尽量导入到工厂当中。那机器人也是如此啊，你硬要讲，美国还是有很多机器人公司啊，尝试的把技术啊研发到最大，但是投入成本极高，售价也很贵。可是啊，中国零售机器人已经出来了，大规模的进行采用啊，甚至很多美国的工厂已经开始引进了。所以全球工厂机器人啊，基本上在过去2年已经正式爆发了，每年的安装量啊，大概是50万到60万台左右，而安装量最大的其实也是在中国本土啊，所以就说明着这个即便安装很多机器人，对于本土就业市场冲击很大。可是中国还是硬要发展啊。那刚才也提到嘛，这一次春晚大概也会有非常多的机器人上次跳，其实有点尴尬了，因为就是转圈圈嘛。可是自从我看到王力宏演唱会啊，那个可以翻跟斗以后，我相信这一次的春晚应该会比较特殊一点啊。但也说明着1年时间，机器人它的自由度、它的关节变化幅度可以这么大，基本上进步是很快的哦。所以包括工厂型的机器人啊，在美国市场就是以亚马逊作为主轴啊。我们预估在今年，亚马逊的机器人会超过亚马逊的人工，应该会来到160万台以上。好，这件事情啊，也就意味着工厂已经在大量的导入这些机器人。那现在的问题在于哦，那美方什么时候啊可以产生进一步的亮点呢？因为哦，现在传出越来越多的欧美工厂开始采用中国机器人了。像德州仪器的部分啊，今年已经确认在晶片生产线上啊部署人形机器人啊。它部署哪一家公司呢？部署中国的优必选啊。优必选啊，专门主攻工厂机器人、工业用机器人啊，性能好，而且啊可以不断电啊。其他呢，我们看到空中巴士的部分啊，在今年也跟优必选啊来进行航空制造业的应用啊。这大家会担心，这个我们对于国产产品啊，基本上某种程度对于陆制产品啊，都还有一些国安疑虑啊。可是啊，这些企业都已经开始大规模采用了，其实也就意味着中国机器人啊，至少在性价比、在 CP 值层面，那个成本一定是低到一定程度的啊。像我最近就去看了一下，现在在中国人形机器人当中啊，销量最好的智源啊，这不是智源哥的智源哦，智源机器人哦，它本身是明显的零售端机器人，就是你可以到它的官网，然后就下单。然后就寄到你家，直接下单，就这么直接哦，就直接寄过来了。我们以前以为都是 to B 端嘛，都觉得好，是不是要先去展场看呐？然后是工业用的，现在就零售端。然后里头有非常多的有一些是我们讲说餐厅型机器人，它的下单量是比较高的，它是属于圆盘底座，不容易被推倒嘛。有一些家用型机器人啊，主要是做清扫作用的，它自带清洁功能。在这样效果底下，我看哦，一台大概就16万到18万人民币而已啊。100万以内是买到零售机器人的哦。那现在哦，2024年当时的出货量是多少？也不过600台左右啊。到2025年已经来到5000台了。我们预估今年有可能直接突破5万台，因为它是以10倍速度成长的。宇树机器人啊，上一次春晚表现很亮丽嘛，从800台，去年出货量是4200台，今年预估大概就会到4万台了。所以在种种效果底下，我们现在观察的几大重点是中国机器人为什么成长速度这么快，快到现在你看。马斯克、特斯拉，他马上把 Model S 的产线先给停掉了，赶快要做 Optimus 了。因为啊，虽然零售端机器人大家还接受度没有这么高，可是工业用机器人啊，已经有些厂商正在抢夺市占了。现在就是中国的不断的往海外来出货，而且连欧美的工厂都愿意使用啊。中国当然它各自的变革都会导入机器人啊，可是更重要的事情是啊。现在全球缺工市场都在哪里啊？都在欧美，都在发达经济体啊。那现在美国制造业又回流，肯定是没人啊。那怎么办呢？那当然要导入更多机器人啊。那本土的机器人不争气，那我只好先采用那些比较廉价而且性价比、保养比较高的一些妥善率比较高的这些机器人啊。那最后的效果是什么呢？就是啊，我们必须肯定的事情是啊，中国似乎打算把机器人啊推行成下一个电动车产业。什么意思呢？
这一次我们看到语数机器人已经正式公布旗下的名单，基本上90%属于国产供应链。我们过去你看半导体的部分你有一半以上都要依赖台湾、韩国的记忆体、台湾的逻辑晶片美国的 EDA 等等但是在机器人层面90%已经完全是国产化的。现在少数几个，一个是英特尔的深度相机，另外一个是仿真环境要靠回答。如果这2项也跟着突破的话，语数就达成100%国产化了，不用怕美国的制裁了。那机器人等同于电动车啦，因为现在电动车在中国市场，它也基本上已经可以完全自主供应链了，那价格会便宜很多那就会成为红海市场，这个压力就非常大了。所以美方为什么要在这段时间请国相助尝试的把国内机器人做有效拉抬，这就是一个根本原因可是从这件事情我们已经看得出来AI 机器人我们总觉得很远可是大量的工厂都已经开始导入了。那我们相信26年、27年零售机器人一定会到来，这就是一个新的人类奇异点的诞生。The ChatGPT moment for general robotics is just around the corner. 人形机器人是科技业说不腻的话题，但实际走进客厅的依然是在地上跑来跑去的扫地机器人。因为现实情况没有这么完美，地板上有玩具，角落有宠物，还有小孩会突然冲出来。机器人不只是要聪明，还要稳，要安全，不能出包。Robot falls over, that loses power, the battery goes dead.There's a lot of bad things that can happen in a home and in a factory, which is why you don't see any robots, at least in the United States, or any humanoid robots working side by side with people yet. 因此，有些业者改走务实路线，不做全能的管家，先从单一任务的高手开始。新创公司的机器人已经开始在旧金山帮企业折衣服，虽然外表不像科幻电影那样酷炫，但已经计划在今年正式走进一般的家庭。Limited purpose robots are the only ones that have actually found a home in the home. And I think that is because the world is so dynamic and so complex that it really helps to be the master of one trade. 为了克服技术瓶颈，许多厂商现在其实是靠外挂，像是特斯拉的 Optimus 跟 One X 的 Neo 机器人，背后都需要有戴着 VR 头盔进行远端操作。这种做法虽然被质疑是高级遥控车，但却是训练 AI 必经的过程。Teleoperation is really just a way to get us to full autonomy.It's the bridge or the gap that still needs to be filled from no autonomy to full autonomy. It is going to be here for a while. 最重要的是，利用这种方式能把人类行为变成大量的数据，直接移植到机器人身上。Our world is made or built for humans. We have ladders, we have stages, we have stairs that are suitable for human forms to do. And secondly is that robots need data.In order to collect those data, it will be the best to use existing human data and retarget to the robot. 这场竞赛现在也演变成中美两国的角力。中国大陆的业者像是语数科技，正利用庞大的制造链优势，迅速将机器人部署到各类场所搜集数据。专家认为，这种先求有再求好的数据海战术，也给了美国不小的压力。China is working toward getting as much data as you can in the real world. That's why they're pushing deployment of humanoids. We're not doing that yet here in the U.S. They want to get the population excited about them. And this is a wide open space right now. It's not clear which country is going to win. 为了寻求突破，有些中国厂商转向更具体的应用场景，专攻小孩或是长辈市场，降低大众对大型机器人的恐惧感。尤其是协助银发族的机器人，被认为是最有潜力的蓝海。虽然目前一台人形机器人动辄台币60万起跳，大多还在测试当中。It is what's going to enable homes to have humanoids at home for the first time in a form that caters more to children and whatnot. And then when more safety guardrails, when more societal acceptance occur, then we're going to see more of these humanoids at home. 中美新创业者各自拿着不同的筹码，中方企业忙着拼部署、速度还有资料量，美国业者则是拼安全标准还有信任感。虽然发展的方向不同，但在竞争之下，业者预估5年之内，这些钢铁管家就有机会正式走进客厅。TVBS 新闻综合报道。